做。好，那我也在就是说，在29岁我成为公司最年轻的处经理。好，所以我给我自己的生日礼物是什么呢？第一个100万的收入。我20岁的时候，我进入寿险，我就年收100万。那我这100万收入怎么来的？其实全部都是靠陌生的开发。我去加油站加油，我去坐电梯的时候就跟我楼上的讲嘛，对，所以我的邻居都是我的客户。然后呢，我去买衣服的时候会跟服饰店讲。可是我做的是那种比较随缘的开发，然后我去参加联谊啊，因为那时候还很可爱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参加联谊不是要认识男生，是要认识女生，对。然后就是这样子一直做陌生开发，然后当然经过了6个月之后吧，那些补习班的老师跟同事就愿意支持我了。好，所以我的补习班老师一支持我，当然就怎样，就速度就加快，因为那时候他就跟我买了一张单，是那个时候30万应该蛮大的吧，15年前30万，对吼，所以那时候就变成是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呢，我在22岁的时候我就买了一间房子。好，为什么呢？我那么有这么样强的动力要买房子，就是因为我妈妈是比较重男轻女的，所以我那时候他就告诉我，2间房子都是你弟弟的，1人1间，你是没有的，所以你不要在房间做任何的布置，你要的话你就是自己出去买房子。所以我很感谢我妈妈，因为她那时候在我大概几岁，14、15岁的时候跟我讲这句话，对，然后不然你就嫁人这样子。那我的选择是我要自己赚。好，所以我就开始就很拼，我就买了一间房子，然后我之前有想过啦。其实为什么？因为我爸爸妈妈差了20岁，我妈妈是20岁的时候生我，我爸爸是40岁生我。对，所以他可能觉得他是被我爸爸骗的这样子。对，好 ，OK， 好，然后呢，24岁的时候我就晋升了区经理，然后我29岁就成处。好，那我那时候也是成为最年轻的处经理，然后30岁的时候我就换了一间1000万的房子，然后31岁的时候呢，好，我转换跑道到米尼来，对，然后我拥有人生第一台的宾士E200，年收500万。再来呢，我32岁的时候呢，缴税缴了120万，好，所以就从了100万收入到什么100万宾士，对不对 ？OK， 好，那我觉得加入 MAPS 真的最大的突破是什么？就是那时候在第1年进来的时候，半年时间就复制了3个 MDRT， 因为那时候我自己也完成了 MDRT， 就是过半年的时间。再来呢，10年的时候我们复制2个 MDRT， 在去年的时候复制4个 MDRT， 而且我也培养了全国第1名的业务员 Alicia， 好像是10年跟11年的全国冠军。对，那 Alicia 她也获邀就是到马来西亚去分享这样子。好，那就是我们去年的 MDRT。好，给我们一个掌声好吗？是完全不同的，因为以前呢，因为我是公司的那个，当然我们也有时数的啦，我们会那种教师节会被颁奖的那种讲师，还有那种我们公司会有那种什么师铎奖，以前的时候。然后可是大家知道吗？我以前做的组织发展都做什么？因为我是校园来的，所以呢，我就是一定是做校园征才。然后除了校园征才之外呢，我有做什么？做军中征才。好，所以你看，像金门、马祖我都去过，因为我那时候要去做军中征才这样子。对，好，然后呢，可是你就会发现是说，因为我们那时候是没有做筛选，你就变成说，真的任何人都可以做保险，然后流失率很高，辅导时间很长。对，然后再来一点是因为东西又很复杂，所以几乎每天，礼拜六、礼拜天你都是在上课，然后早上开早会，晚上开系会，然后星期六要开什么会这样子，真的都是这样子。然后你看那时候的业绩，可能每年我那时候个人大概1年差不多也在，因为你花了很多时间在做训练跟辅导，所以我自己的业绩大概也差不多才200万而已。然后组织的话，我可能有一个人带40个团队，可是我们的营业处的业绩可能大概1500到1800左右。好，可是你看在这里，我那时候进来就7个月，半年时间30间就完成 DRT。然后在去年33间完成 DRT。那我现在的组织呢，虽然人数上是比较少的，好，相对于过去的那个团队，可是呢，一年可以做2500万的业绩。好，所以我们发现，其实营业额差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有差，对不对？对，促进单有差。再另外一点是什么？每一个人平均产能是高的。好，所以我以前我的 member 可能真的，因为我的 member 都是校园征才，都是学生，很年轻，然后完全没有做业务工作。
所以他们的收入大概都会怎样？差不多100万就觉得很好了。对，可是我在这里呢，Alicia 她去年的收入她是300万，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完全不一样的一个突破。好，那当然你说在这一路过程之中，这样的改变是不是很顺利？当然我们也要适应，可是我觉得重点就是所有的改变都是来自于我们思维的改变。对，因为我觉得真的，我那时候就是要让自己从复杂变入单纯，然后让自己整个完全的放下。然后重新开始，然后去接受自己。我真的很多东西是不习惯的，因为像我可能是我不是很会去跟客户 social 的，那我就要来这里去学习。如果我今天在医师公会这样的场合，或者是说我在可能像某些的场合，或者像福人社这样的社团，我要怎么去 social？ 我要怎么去销售我自己？我怎么让人可以快速的喜欢我？因为以前我的客户他们会找我，原因是什么？因为他觉得我很专业。专业是什么呢？因为你可能只有跟我买1张保单，可是你可能跟别人买了5、6张保单，可是我办理别人可能全部都会帮你处理，而且每一个条款我都会看得很仔细，而且不会让你 loss 掉1毛钱。对，可是问题是，我这样子的个性，我不一定是可以这样 copy 像我一样的人。对，所以来这里我也做了很大的突破跟学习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整个态度完全要去转换，又要去认同 MNTS 这样的理念，然后这样的环境。然后我觉得行销的心态就是最大的改变。以前我可能就觉得，我们能力很好，专业很强，反正我分析很清楚，客户就该买啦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们现在就会很重视的是跟客户关系的经营。所以像我的客户就会像跟我的家人一样，他问我说，你吃饭没？还没吃饭，来我家吃饭，我煮饭给你吃。对，他会煮饭给我吃，他可能是说，我们要参加什么 party， 他说，他衣服就借我，而且他的饰品很多，他可能有些比较高级的那个饰品，他就说，他借我，然后或者是说，他今天会带我去参观，可能去参加很多的团体，或是很多的场合，对，然后在这里呢，开始也学会了怎么去卖自己，而不是只是在卖商品，不是去比较那个1%、2%的报酬率，不是那个出月养老金多人家500块，客户就会跟你买单，对，好。然后呢，当然我觉得最大的改变就是从保本的概念去谈，也怎样跟从投资的角度完全就做。然后其实我要说的是，生命真的没办法重来，可是思维可以重新彩排。其实真的老一是这样思考了，我们怎样厌倦了这个固定的薪资跟人生。对，其实我在想，我真的很感谢这个行业，因为如果我没有来到这个行业，我不可能我的收入可以到500万，我不可能我1年可以缴100万的税金，然后我有房子有车子，然后我到40岁的时候，我每一年就是每一年领回保险金的领回大概都有70万，对，就40岁开始。所以我觉得真的，你的 lifestyle 可以是自己去创造的。然后我觉得我们是要找个舞台。当然，你说这个行业辛苦吗？其实每一个行业都辛苦，但是我觉得辛苦，但是我们要创造有价值、精彩的人生。这样的话，我们也是会害怕的。其实，就算我是处经理，我们今天你没有接触过的事情，你也是会害怕啊。你去接触医生，你一开始也是会在想，我到底要跟他讲什么？但是更多的东西，我们的目标是比这些恐惧更重要。然后再来是，我真的也不是天生适合，对，因为像你去问我国小老师，他会说何慧君应该是那种公务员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很会考试，而且我以前都是模范生，对不对？我那时候毕业的时候是全校前10名毕业的，对，所以而且我之前有去参加奥林匹克数学比赛，国际的那个，对，所以我是很认真用功学的，所以大部分人都会觉得说你应该就是往公务员的方向走。所以我觉得到这里真的去调整自己的个性，然后我是觉得你要把自己交给对的环境、对的教练跟对的团队。再来，我们也是会害怕压力啦，但是哪一个创业者、哪一个老板不是要去承受这些压力？好，那我真的很感谢这个环境带给我们的，因为我们的这些客户、这些老板，那时候跟他们在分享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，其实你碰到的挫折根本就是小不隆咚。因为他在大陆的那个台商，他可能今天一个水泥厂直接被那个大陆的官方拿走，他可能整个20年薪水完全没有，可能说要赔这些上千个员工，
可能要赔出去的这些的遣散费大概要将近1亿，这个都是我们常常会听到的他们创造的人生的故事。对，这样的话呢，我觉得我们愿意改变，虽然我们知道真的改变是很痛苦的。再来的话就是我们选择飞翔，放弃灰石，因为我们真的有那些值得